全球的 stock market 50%说的都是低的都是在为 US 的 stock market 服务。那你为什么不直接去 invest US 的 stock market 呢？ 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Uncle Jack 的周六频道，来跟大家做一个宏观到微观数据总结。这周 CPI 跟 PPI这两个是美联储非常重视的通货膨胀指数，就验证了大叔之前说的 US 的 economy 基本面相当强劲，而且非常具有韧性。从 CPI 跟 PPI 看到了通货膨胀确实逐步回落，虽然没有预期那么的快，但是已经超过了这些所谓 economy 专家的预测，好的超预期啊。但是还是有人说这个只是滞后，还是有风险。其实永远都有风险。就像大叔说的呀，今年不会发生，那我们就要着眼于当下。这个就像有一本书叫《活在当下》是一样的，你不能够永远去担心未来会有风险，一定有可能会有风险，这个都是正确的废话。如果你为了担心未来的风险而忽略了现在，这才是最大的风险。你不能怕说有一天我就天天担忧。这就是大叔为什么从去年我觉得费德做的还不错，鲍威尔冷静有幽默感，但是今年开始我就觉得他做的不好，就是因为他本来应该前置或者至少符合当下的 economy 走势去做出判断，而不是一直去担心可能未来会发生的事情。就像是我们在带团队做营销也是，我们没有办法去避免未来会不会有风险，那我们肯定也要把风险考虑进去。但是不管我们考虑了多少风险，绝对不能够忽略现在我们应该要做的动作。我认为 US Fed 就是为了以后忽略了现在你应该要做的动作，继续观望。就像 Trump 说的，你的弹性，他们叫 flexible 弹性，我认为这个就是反应不够快。你现在降息了，整个市场会更好，是预防性的降息，是一个前置性的降息。就像如果是在4月2号甚至3月底你就降息了，其实4月2号相对的影响会没有那么大，而且2月下旬整个科技板块就已经在面临一个相当大的回调了。你即便那个时候降息都不为过，但是你当下都没有动作。所以这一点我觉得今年的 Fed 或者说今年的鲍威尔确实是有一点怪怪的，难怪川普一直想把它换掉。当然啦，还是要说川普依然没有违背大叔的预判，不可能换掉鲍威尔，没有必要做这个事情。大叔是从底层逻辑、从人性去判断，视人为人，对我没有利益的事，我一定不会干。虽然可能对我有利益，但是我会去思考得与失。我想这个是人最基本的。我们在做每件事的时候，也要去思考优先顺序，叫 priority。人与人最大的差别就在于分不清楚优先顺序，就像对岸讲的叫拎不清。我觉得 Fed 最近就拎不清，现在跟未来已经发生的跟可能会发生的你拎不清，你应该先去 deal 现在已经发生的，而不是一直抓着可能会发生的事情。就像我在给很多会员做咨询的时候，他会问一些假设性的问题，这个票子好不好，那个票子好不好，其实每个票子都不会差，不是说 US 每个票子，是大叔提到过的每个票子都不会差，但也不是每个票子都要买的，最终你还是要挑你喜欢的、适合你、你看中的。就像大叔也是，虽然我的观察名单有大概20-30支的票子但是实际上我现在持有的不超过这个数，而且我很有可能会在今年的下半年逐步减少到这个数，甚至这个数，因为面临到了一个你必须要做抉择的时候。什么抉择？在本周的直播群我会跟大家好好分析。那也可以透露给公开视频的朋友知道，我们现在
真的是在一个最好的时候。其实这句话大叔已经不是第一次说了，我已经很多次都跟大家讲，真的不要再等待了。现在就像2008年 Steve Jobs 拿出了那个 iPhone， 就像2000年互联网 Revolution， 就像1990年代的个人电脑 Revolution， 个人电脑进化，这些都不一定能够比得过我们现在所处的时代。2008年 Steve Jobs 拿出了一只手机，就震撼了全球。甚至我曾经发过一个视频说，2008年的金融海啸非常有可能就是因为 iPhone 的问世，创造了一系列的消费板块，包含了苹果手机、Android 手机、三星、Google， 还有其他品牌，对岸很多 vivo、小米，当初都是做山寨机的，都是那种讲难听点就上不了台面的公司，都通过了那一波，要上了在手机这个产业、cell phone 产业世界排得上名的公司。你说，就 Steve Jobs 这样的一个动作，就改变了从那个时候到移动互联网到现在的整个世界格局，你说有多恐怖？但是你有没有想过，我们现在身处的环境，难道又像当初只是一个手机吗？我认为是从 AI 语音功能到未来会进入到你的车机，不是手机哦，是车机，不是未来，是已经发生进入你的车机，可以帮你规划你的工作、行车、安全，甚至未来还可以帮你制作文案、PPT， 再进一步的出现一些可以分担家务啊，就机器人。你说有机会让你再回到20年前、30年前、40年前，而你还在观望。真的，我为什么一开头说鲍威尔？我认为观望是人生最愚蠢的事情。我不是说不要观望，如果你是一个 investor， 你可以观望，但是你不能一直观望。你是看台上的观众，我们看人家比赛，还是真正下去参与比赛？只有跟他下去参与比赛，你才有可能赢得比赛的喜悦。虽然你不一定能够真的下去参与比赛，但是你可不可以通过另外一种形式去参与比赛？如果你身为一个 investor， 你当然可以啊，你不一定能够进入这些很高大上的 AI 领域的创业，要砸很多钱。我先说真的，在 AI 领域创业真的要砸非常多的钱，不是一般人能够做。但是正因为要砸这么多钱，所以我们可以成为那众多钱的一小部分，享受到增长的收益。这就是为什么我最近的视频一直讲，前面可能一段时间会讲一次，现在真的是最好的机会。因为我知道我自己错过了很多机会啊，当然我不是说钱很重要，但是不得不说，在我们的人生，你想要过好，钱是很重要的一部分，或者说财富。而财富不是目的，财富只是实现你要的目的的工具。很多的朋友，包括屏幕前的你，就像我以前在给新人工作入职课程的最后一堂课，因为我们以前新人不用培训有7天哈，最后一堂课的时候，我会跟他们讲，我说其实你工作赚钱是不同的。工作可以带来的是能力的提升、认知的提升、技能的提升，甚至成就感各方面。而赚钱呢，只是一个结果。你不要为了钱工作，你要为了你的兴趣爱好去工作，然后钱只是衡量你工作的结果。像很多人不一定能认同。就像大叔每一次跟我们的会员咨询的时候，他问我这个票子能不能买，我第一个都是反问，虽然我觉得反问有时候蛮令人讨厌的，我都是反问他：你想要拿多久？你的目的是什么？因为我认为做一件事，如果你连你的目的是什么都搞不清楚的时候，我无法回答你，或者说连问这2个问题都不问的博主、顾问、咨询师，我觉得是非常不负责任。他给你的就是一个机械性的答案，而不是为你量身定制的答案。
那这就失去了咨询这2个字的意义。OK， 回到我们这一周的数据，几乎我前面所讲的到本周也都验证了，特斯拉也开始回到正轨，马斯克安静了一些，也不再怼川普了。最重要，川普也没有再去怼马斯克了。因为这件事已经过了，有没有发现？这个就是成年人的社会啊。那你也可以说只有利益，不是的。过去了就过去了，这不是人生的全部。我想伊隆马斯克跟 Trump 也是如此，他们都成年人，他们都很清楚，而且我认为他们彼此是惺惺相惜的老基友。用这样讲，可能有些人觉得听起来怪怪啊，但是我觉得他们2个的情谊肯定是在的，只是斗斗嘴嘛，很正常啊。所以大叔是不是又说对了？我说了，川普是绝对不会针对马斯克搞下去的，即便马斯克真的成立了 party 也是一样，又验证啊。最近我都在不断验证，但我也要跟大家提醒，下半年你认真去关注大叔前天说的可能会产生的黑天鹅事件越来越少，甚至这些黑天鹅越来越被消灭。就像我讲，如果 Fed 都不降息，这件事好像越来越难，因为最近包括了理事沃勒都说他支持7月就降息。我真的蛮期待，因为大叔曾经做个预判，我觉得7月是有可能降息哈，虽然难度很高，如果鲍威尔能够回头是岸支持7月降息的话，对于他的声望以及对于整个 US 的 economy 还有对于美股市场来说，绝对是一个重大利好，会继续往上走，而且将会从现在的主要几个标的延伸到小标的，就像去年年底、今年年初涨到了包含罗素2000都在涨是一样的道理。这也验证了4、5月、5、6月，你们可以去看我之前的影片，我的影片都有日期，我到目前为止没有删过一个影片。当然，如果是对岸的朋友没有办法，最近有些对岸的粉丝来问我，大叔啊，为什么我最近看到有上没下，或者有下没上？在对岸，因为一个影片20-30分钟，在对岸的平台来说太长，我就拆成上下2集哈，在2个不同的账号，大号小号去发。就有些粉丝来问我说，我怎么看到有上没下，就下集不见了？我说要问你们平台啊，我也没有办法。啊，老实要我为了这件事不断修改、修剪剪，其实大叔已经不去触碰对岸的话题很久了啊！真的要讲的话，有太多可以吐槽的。就像真的要讲咱们这儿，我也可以有太多吐槽。我拍了至少5、6次。甚至爆了好几次出口的这种影片哈，那因为我觉得这些话题太敏感，而且也没有必要，毕竟我主要还是以财经 investment 为主，我不想去触碰 politics 太多，角度不同，立场不同，你无法去形容对错，而且在这种领域当中，有的人他根本就不在意对错。他在意的就是颜色，他在意的就是立场，他在意的就是喜好，他完全不在意他到底过往经历的事实真实情况是什么，他不在意。所以这种事情我就不喜欢跟你去掺和，或者叫跟你去搅这一盆浑水。大叔的理念非常简单，我不去跟你们掺和这些说不清道不明的感觉、立场、喜好，这些东西没有意义。我们要的是实打实的好处、利益、底层逻辑。当然，我讲的这些并不是说我不支持什么大是大非，不是。大是大非本质上就是一种好处，而真正的好处跟大是大非肯定是结合的。但是有非常多非常不好的限制，就是站在所谓大是大非的背后去限制你。我想这个在对岸肯定是非常有感受。对岸最近这几年一直讲的就是反贪，你这么多年下来都抓不完，就应该很清楚，这到底是反贪的问题，还是有人打着反贪的名义做着他想做的事，懂的都懂，包括我们这边也是一样的。扯远了，好，回到原点，机会真的非常非常的大，今年的下半年绝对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布局年份，甚至可能要开始进入到激烈的增长年份。仔细看现在的数据 ，PPI、CPI 都有回落，就业指数开始被压抑，也就是说薪资增长也被压制住了。很多的老板在投资都在犹豫了，一方面是因为关税战，
二方面是因为美联储的利息过高，企业的资金的使用成本过高，所以他没有办法放开手去做很多事情。我想这也是川普一直要求Fed降息的原因。本身 US government 的成本也摆在那，这些都是我们要去综合评估，你不能只是担忧着没有发生的事，然后就一直 hold 着这个高息哈。尤其你一直口口声声说的现在在降息的周期。好，本周纳指增长1.5%，标普增长了0.59%，道指只是微微的下跌了0.07%，小盘股罗素2000都上涨了0.23%，这些都是我认为的正常波动。但是你仔细看看，纳指增长了1.51%，而其中科技股板块却涨了2.09%。这也是大叔昨天的视频说的，接下来的确定性，听清楚。确定性一定要找到科技股板块的 AI 部分去布局。这个 AI 昨天的视频，各位认真去看，不是他说我是 AI 就是 AI， 真的有太多骗炮的公司。我想讲真难听，就骗 investor 的公司，就把名字改成 AI， 尤其是某个地方，很多人就傻傻觉得这是不是 AI 啊？推荐给大家一本书，叫做《战胜华尔街》，作者是彼得林奇。他在里面讲过，一群小学生都能够在一个周期战胜华尔街的收益听清楚小学生组织起来的 investor 去做 invest。结果3个月、半年甚至1年的 invest 之后，拿到的结果、拿到的收益都战胜华尔街。小学生都做得到，你做不到吗？是的，为什么做不到？因为你太懒。大叔比较勤劳，我真的会花心思去研究。就像我去年5月知道了 Palantir， 又知道了另外一家公司然后我就认真去研究观察了3个月，这3个月不是看它涨跌，不是去学看 K 线图，我是去了解这家公司的背景它是 PayPal 帮。你知道 PayPal 帮最出名的是谁吗？Elon Musk 也是 PayPal 帮一起出来的人，所以他的创始人就是跟 Elon Musk 他们都是那一群高手，然后创立了 Palantir， 而且这家公司从2000几年就已经创立到现在。更夸张的是，过去10几年其实没怎么赚钱，甚至都在赔钱，但是他就成为数据领域的核心专业，这就是大叔说的呀。他在这个领域他是 No.1， 有极高的护城河，虽然不赚钱，股价那时候也很拉胯20几块。你能够找到这样的公司吗？你能够相信这样的公司吗？你敢不敢把你的真金白银买入这样的公司？如果你是看着 K 线图，如果你是看着 PE 值，你是看着各种的图表，我相信你绝对不会买。也就是像大叔这种，我们认为我们没有什么天分，我们也不认为看什么图表就能够验证一家公司好不好，我们就踏踏实去了解这个创始人，这家公司它在这一块技术、营销、核心护城河，它到底有哪些价值，所以我们能够赚到5倍的收益。我是不知道5倍对你来讲多不多？满打满算到现在，我关注这家公司前后就1年，5倍我真的觉得蛮多的。如果你希望真的你希望也赚到5倍，我认为未来有好几个5倍，真的甚至10倍，不开玩笑，甚至巨头级的企业都还有可能有5倍以上的增长，不开玩笑。所以为什么今天讲最多？你要现在真的是最好的时候，真的是最好的时候。你哪怕啥也不懂你愿意花心思准备好，从垃圾堆里面走出来，走到正规市场。当然，如果你是海外的，不是某个地方的观众，即便你是台股、日经或者是其他 country， 我是想跟你说，有哪一个 country 的 stock market 可以跟 US 的 stock market 比？说白一点的，全球的 stock market 50%说的都是低的都是在为 US 的 stock market 服务。那你为什么不直接去 invest US 的 stock market 呢？你明明知道最多的 money 都在那里，你偏偏在你的市场小打小闹的玩。论流动性，论增长潜力，论未来性，论科技，论护城河，论实力，这个不跟大叔挑标的是一模一样的吗？你都已经知道了，
你还不去，那我只能说 ，Well，这就是你的选择。当然，如果你想知道第一个怎么去，需要具备哪些条件，我要准备好什么，这个大叔能够完美的给你答案，尤其是对岸的朋友。第二个，如果你已经去了，但是感觉没有大叔说的这么美好嘞，是不是我有哪些问题？对，肯定是你有哪些问题。走入大叔的直播群，我想这个可以完美的解决你几乎90%的问题。真的，昨天我们有一个会员说，上个月才加入大叔的会员群，这太值了，哇，拍得我大腿都痛了，真的。他说已经30个点的增长，接下来我认为30个点都是小菜一碟，如果你能把握好的话。看到这边，你觉得大叔的影片对你有帮助，记得先帮我点个赞，订阅一下大叔的频道，然后推荐给有需要的人，或者像我刚刚说的，对 US 市场感兴趣又不知道怎么去的人，如果是 YouTube 的朋友，记得除了点赞订阅之外，点亮小铃铛，这样子大叔在更新影片的时候，你会收到通知。同时，不管你是对岸的朋友还是 YouTube 海外的观众，一定要记得要加入大叔的直播群。我们每周日晚上8点会有直播，当然了，直播回放也会作为会员影片给到入我们会员的人持续观看。每一周大叔用足足2小时跟你们好好的聊聊，拆解拆解，不是看过去，而是看到未来。感兴趣的千万不要错过，我们明天晚上8点钟见哦。关注 Uncle Jack， 一个只说真话、越懂一点底层逻辑的台湾大叔，拜拜。